我真的觉得就是没有任何一个时刻可以比这一刻更值得，然后也很感谢自己之前做的这个决定。为什么要在家里生小孩？为什么要水中生产呢？这九个月以来，面对来自朋友的质疑、家人的担心，我的内心当然也煎熬了数百次，但我总觉得孕育新生命是一件非常自然、非常美丽的事情。我想要让 Lena 可以在充满爱的环境下，在她最熟悉的家里面，在水里面生出来。毕竟她在充满羊水的子宫里面住了九个月，来到这个硬邦邦的物质世界，冲击才不会这么大。哦，刚听到的时候我简直是吓坏了，这个不是古人在做的事情吗？我们现代人都有意愿啊，然后都要去医院里面给医生生小孩嘛，所以我一开始听到贝拉跟我说他要在家里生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是在演古装剧嘛，哦，就是很害怕，然后没有办法接受哎。啊，后来为什么可以接受哦？因为我想说，那就还是尊重贝拉吧，因为要生小孩的是他，不是我。哎呀，就是说，还是希望他很健康，然后 baby 生出来也能够很健康，就是母子平安嘛。那只是说，我们对这种现代的想法，比较不了解。所以就是还是尊重，然后也是内心一直祝福，然后每天都是去跟那个家里的祖先嘛拜拜，就是一直祈求那个在天上的祖先啊，然后阿公阿嬷们啊，然后能够保佑哦，就是母女平安。Cuando Bella me dijo que quería tener a Lena en casa, la verdad es que me sentí muy bien, me sentí muy seguro, me sentí feliz por Lena porque me parece un gran regalo para hacerle eso a nuestra hija, que naciese en ese sitio con las personas que la aman, que están esperándola. Me parecía algo mágico, algo místico que quizás por los tiempos que corren parece cada vez más difícil de encontrar. Entonces me encontraba muy feliz.半夜三点，我的助产士秋香阿姨从桃园赶过来。我在阵痛六个小时之后，真的很累、很饿，非常的昏沉想睡，可是又痛到睡不着。问阿姨说：“我到底什么时候才要生啊？”阿姨却说：“子宫颈只开了一指，要隔天晚上才会生。”我听到的时候简直快要晕倒，一直在心里面拜托莲娜：“快点出来，快点出来。”终于昏昏沉沉的撑到早上，我就知道我的宝贝要来了。在 Lena 她从我们家里浴缸生出来，然后助产士产婆把她抱起来放在我胸前的那一刻，我真的觉得就是没有任何一个时刻可以比这一刻更值得，然后
也很感谢自己之前做的这个决定，让 Lena 就是在我们两个都很想要的环境下出生。这个是脐带、哦、脐带二动一静，两条动脉一条静脉，它还在跳动，等它那个、哦、跳动停止，我们再来给它断气。姐姐很勇敢啊，太棒了。其实生产它本来是一个很自然的，对，它我们本来就是没有这个医疗的介入，因为你也会听口令，是不是这样？很在水中这样子自己有感觉，这样滑出来的那种感觉，这个宝宝也配合得很好，真的哈。然后呢，你看很自然，然后又没有什么这个造成说有什么撕裂伤这样子的不舒服，因为很多人。有听到过吗？在医院生哈，一去就会剪。对，啊，你在家就是自己家里的环境啊，我想要怎么样就怎么样。那阿姨会在你的身边，随时的陪伴。如果有正在怀孕或是之后想要当妈妈的朋友们，我也很推荐一本叫做《灵性胎教手册》，它就是怀孕的各种阶段有不同的冥想练习。那我印象最深刻的是最后他说生出来的时候你要感谢你的子宫，感谢你的胎盘，感谢你的脐带，因为他们这九个月帮助你跟小孩连结，帮助你们传送爱，然后传送养分。 Lena 出生的时候，我其实在心里一直默默的感谢 这几个身体很重要的部分。 那一刻我真的觉得跟他们的连结很强，就是好像一切都合而为一了。对不对？对不对？在 Lena 出生之后一直到现在，我其实 每天都很感谢说我们当时有决定让她在水里面出生，因为我觉得她的个性真的比较不会这么容易受惊吓，然后比较我觉得她是感觉得到我们都一直在身边，然后她感觉得到来到这个世界上是安全的。然后很神奇的一件事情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在水里面出生的关系，他真的非常喜欢水深，就是当他这样子哦，当他听到水深的时候，他就会变得非常安静。